Hi. Can you guys hear us? You okay, Banaya? Okay, let's see. Okay, welcome everyone. 你好，早上好. Okay, so we're going to have a Chinese class. It's going to start soon. We're going to learn about animals with Teacher Crystal, okay? Okay, so let's see. Can you guys see? 早上好，早上好，边呢？早上好，小朋友们。哦，可以，早上好，早上好，本来呀。哎呦，你说什么？我在问你们还记不记得那些小动物？好，我们开始好不好？准备好了吗？来看看，这是什么来的？知不知道？大象。对，Wilder，大象。大象可以说一次吗？可以说一次吗？大象。大象。对 ，Banana， 大象。大象是吧？大象。大象怎么样？大象。Elisa， 可以说一次吗？大象。What is that? 大象。Risa 还有 大象。对啊，对，本来也可以做嘛，本来呀。大象。好，那我们下一个是什么？ Miss Crystal 老师。我妈妈。Jackson 来找老师啦。Jackson， 早上好。我妈给我牛奶。是吗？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个是什么？这是什么来的？这是什么来的？ I'm getting to him now. I don't know what 就是说小鸟，太棒了！小鸟想要飞。Crystal 老师。小鸟。Crystal 老师。小鸟可以说一次吗？小鸟。Crystal 老师。Chloe 可以说一次吗？小鸟。早上好。看看。你有什么？我妈妈。你妈妈给东西给你了。牛奶，我妈妈给我牛奶。你妈妈给你牛奶，太棒了！那你可以告诉我这一个是什么吗？可以吗？苹果。这是Walter 说这是苹果，是不是？苹果是 apple boy。这个是苹果，可以？那没有，那是什么？苹果啊。那是小鸟。小鸟。本来也可以说一次吗？小鸟。对，太棒了 ，Elisa， 你可以说一次吗？小鸟。太棒了，你们！那我们接下来一个是什么？不要眨眼哦，看看我们下一个是什么？不，那是什么来的？不，那是什么来的？对，那是。这是什么？有没有小朋友知道？这是什么？对，哇，要说这是狗。可以说一次吗？本来狗。对，可以说一次吗？那是狗。对，那是狗，太棒了。Jackson 可以说一次吗？狗，太棒了 ，Jackson。Elisa 可以说一次吗？狗，太棒了，你们。
次吗？狗，狗。我的狗飞走了，太棒了！给点掌声给自己好不好？好，那下一个是什么呢？是什么来的？呱呱呱呱呱，那是什么来的？是什么？那是什么来的？知不知道？Jackson， 看到吗？ He's so 我 cute. 都说这是小鸟，是不是小鸟？小朋友们，是不是小鸟？ We're almost done. 这是鸭子， Yeah, there's good animals. 鸭子可以说一次吗鸭子？Chloe， 鸭子，对，太鸭子棒了 ，Banana， 鸭子，太棒了 ，Jason 可以说一次吗？鸭子，太棒了，你们 ，Elisa 可以说一次吗？鸭子，鸭子，太棒了，哇，对，可以说一次吗？鸭子。 Look at Jackson. 鸭子，什么呀？什么呀？这里，鸭子，什么呀？对，太棒了，你们。那下一个是什么？ Right. Right. 下一个，喵。是什么来的？是什么来了？ Come on, Kaiser. Chloe, are you good? 的，我儿子很大声说猫，太棒了。好，本来也可以说一次吗？本来呀，对，开始可以说一次这是什么吗？ What are you doing, Kaiser? 开始不见了，开始不在这里了。好，那可以说一次这是什么吗？猫，Good 这 job. 是猫，对，这是猫。Jackson 可以说一次吗 ？Jackson， 猫。 Can you say? 对，这是猫。Lisa 可以说一次吗？猫。太棒了，你们！那下一个是什么呢？ Bye friend， 我们最后一个是什么？再见，它是什么？咕咕咕咕咕咕！什么来了？公鸡， Right now, Kaiser. 公鸡，再见，再见 ，Chloe。再见，好 ，Wild 可以说一次吗 ？Wild， 这是什么 ？Wild， 公鸡，公鸡，对，公鸡。好，本来也可以说一次吗？本来呀，这是什么？公鸡， This is not this， 公鸡，公鸡，太棒了，本来呀。怎么样？可以说一次吗？公鸡，鸡，太棒了！动物大家都知道了是不是？那我们再重新一次，好不好？撒不撒？对，大象、小鸟、小鸟，狗、鸭子、猫、猫，公鸡、公鸡， ，No，耶！我们要做什么？手后面会有什么出来呢？有一本书，这是什么书来的？哇，
狮子，可爱的动物。那我们来看看我的画，看看小企鹅，这是企鹅，小企鹅真可爱，浮起来摇又摆，企鹅。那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是什么？ No. 猴子， No. 猴子，猴子，小猴子爱爬树，爬高高，吃香蕉。猴子，猴子，哦，下一个是什么呢？哦，这是什么来的？知不知道？无尾熊，无尾熊爱撒娇，妈妈帮睡大觉。无尾熊，那下一个是什么来的？看看，这是什么来的？大象。对，我就说了，这是大象。大象还记得吗？ Oh, this is not too many. 长长的鼻子，大耳朵，壮壮的身体，小尾巴。大象，大象，一个是什么？看到了吗？看到下一个是什么呢？哦，这是什么来着？那样，狮子。那样，大狮子，大狮子真威风，草原上称大王。狮子，下一个是什么呢？竹子大方， What happened? 长颈鹿。你们知道下一个是什么吗？ No, this one's better. 看看， But then you cannot. 看到了吗？下一个是什么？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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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看到了吗？那是什么来的？No. 这是斑马，斑马，对，我斑马穿衬衫，一条黑，一条白，斑马。对，太棒了，小朋友们！再看看我们最后一个是什么？是大象吗？是不是大象？不是大象，这是河马。河马，胖河马，爱潜水，张开嘴，吃水草。河马，太棒了，小朋友们，给个掌声给自己。Oh, teacher. I hope you guys enjoyed the story time with Teacher Crystal. Did you guys learn a lot? Yay. Then I say yes. Yay. How do you say Yeah, so I'm going to record this and then I'll share it with everyone later, okay? So you guys can review it. And then do you guys want to do dance time? Dance party or no? Don't know. You want to do dance? Okay, Wilder wants to do dance party. Okay, so we're going to do a dance party at 11:15. Okay? You want to do dance party? Okay, so Wilder wants to do dance party. So you guys can see you guys back here at 11:15 if you want to do dance party, okay? Okay. Okay, bye. Bye-bye. Bye. Bye. Bye.